同山下，河水潺潺，雨香歌回流，齐握手，同心抗疫，心广平安，同心盼待春暖花开那刻。同心抗疫，深港同行，同心盼待春暖花开那刻。日前，一首由香港青年歌手丁正凯作词、作曲、主唱的原创歌曲《同心抗疫，深港同行》在网上流传。3月30号，丁正凯在接受记者采访时称，这首歌创作之初是希望向深港两地医护人员及一线志愿者们致敬。因为深圳是离香港最近的一座内地城市，而且大家也了解到，在香港面临新一轮的疫情的时候呢，深圳同样也在面临着反复的疫情。但是深圳它一方面需要去防控本地的疫情之外，一方面也是积极的维护以及保障供应香港物资的这个系统和网络维持稳定的运转。那么这个是对于许多香港市民来说也都是非常感动的，因为我们和深圳可以说是同宗同源，虽然我们是一河之隔，但是这一条深圳河也象征着我们其实是一衣带水的一家人。面对香港严峻疫情，丁正凯不仅用歌声为抗疫加油，也通过实际行动投身志愿者队伍，积极参与到社区疫情防控工作中。自从2月起，丁正凯就在大埠墟社区中心检测站、葵芳运动场检测站参与人员分流、维持站内人流秩序等工作，并参与民政事务处安排的检测套装包装，为香港抗疫出一份力。因为我觉得就是近期香港的疫情也非常的严重，我觉得也是到了一个需要全民去抗疫的一个阶段，所以我觉得自己作为一名歌手，同时也是香港市民的一员，我觉得也应该要可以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虽然自己也不是专业的医护人员嘛，但是我相信可以在用得着自己的地方去献一份力，所以我就选择去参与防疫的义工工作了。丁正凯坚信香港必然能够战胜疫情，他用诗意的语言表示，狮子山巍然屹立，香港绝不倒下，一切都会好起来。在困境之中，我们都看到了一个充满爱、充满团结、充满正能量的香港，同时我也坚信，只要我们团结一致，我们一定可以早日战胜疫情。狮子山巍然屹立，香港绝不倒下，我坚信一切都会好起来。